胡杏儿老公李成德是围村客家人，向来注重传统礼节，今年是李成德的50岁大寿，宴请了不少亲朋好友庆祝，同哈比女神邝洁莹拍拖，从事酒吧业的阔少 Ricky Young 在社交平台分享寿宴片段，可以见到胡杏儿在台上准备唱歌时，崔健邦和林盛斌突然上台，却疑似被台下宾客嫌弃，有女子仲大嗌落返嚟啦，场面都几尴尬。另一条片就见到林盛斌和胡杏儿合唱，但林盛斌疑似饮多了两杯，嗌到爆咪，崔健邦就不停做手势叫佢停低，但林盛斌依然不理，这样似乎有啲喧宾夺主。Ricky Young 都在片中留下多个问号。